神韵全球巡演已经十年，演出近千场，几乎场场爆满，创下世界票房奇迹，但至今未能在香港上演。一直关注香港文化自由的酝酿，签名支持神韵来香港演出。以散韵题材入围金马奖最佳导演奖的导演陈子恒盼望神韵尽快来香港演出。这个也是香港的价值所在，就是让不同有不同政治取向的人、不同信仰的人都有他们演出或者创作的自由。我都希望可以有不同的艺术团体可以来到香港有演出的。神韵2017年全球巡演将在130多个城市上演400多场演出。亚洲除了日本、台湾等国家和地区外，更首次到访越南。大卷时报记者梁真，香港报道。